下午，演员秋瓷炫在微博发文悼念金祝贺，祝贺哥，已经好久没有这样叫过哥哥了。这些年我一直都为事业蒸蒸日上的哥哥打气加油，您的突然离去让我很心痛，哥哥一路走好，我永远怀念您。据悉，金祝贺10月30日因车祸去世，享年45岁。今天举行告别式，车太贤、文根英、李准基等人出席前往送别，网友们也纷纷留言祝愿金祝贺欧巴在天堂安息，欧弥节哀顺变，不要太难过了，好好照顾自己，祝贺哥哥一路走好。突然觉得生命很脆弱，逝者安息，请记住请回答1988里面的成人崔泽，想他。秋瓷炫在拍戏的时候很用功，厚厚的剧本全部用韩文翻译好，看好几遍，在丽江拍摄的过程中从来不出去玩，一直在钻研剧本，非常敬业。